要回。以为一条天耀，在我们玄门，只有丈夫才能为妻子晚饭。我们不是已经成亲了吗？在月色朦胧的铜锣村，告知了亲人，在巍峨的青丘大殿，小遍了天下。耀辉，你知道吗？送出婚书的时候，你便是我的结发之妻了。散满星空，新年的梦。我盖章了，这事儿定了，一辈子的。走啦。世间的妖怪或多或少会保留化形前的癖好，他喜欢的害怕的都会不由自主地表露出来，若能知晓其真身，便可对症下药。知晓真身，对症下药。妖怪，你可又在对我动过心？你为什么突然这么问？是因为你敢碰他，你试试！你敢亲他，我撕烂你的嘴！你敢碰他，我剁了你的手！你敢看他，我挖你的七彩琉璃眼！我是怕他打你。烟灰，我有时候总想，二十年前我若遇见的是你会怎样。二十年前我还在娘胎里没有滚出来呢。